长月烬明，黎苏苏穿越回500年前，毁旦台烬邪骨，与旦台烬互相伤害。旦台烬虐妻一时爽，追妻火葬场，目击黎苏苏跳城楼，整个人都不好了。黎苏苏魂魄回归500年后，身份有了巨大转变。旦台烬什么时候认出黎苏苏，同黎苏苏和好？详情尽在下文。长月烬明，旦台烬变成苍九民的时候认出黎苏苏。一集覆水难收的过往，他给黎苏苏讲了一个关于救赎的故事，主角是他和妻子。当黎苏苏得知旦台烬口中的妻子就是自己，心态是有点崩的，当即立下 flag， 要与旦台烬前尘尽灭，以后各走各的路。遭到10000点暴击弹的台烬，哭得就像500年前黎苏苏跳城楼的时候。但这并不是结束，黎苏苏真实身份是神女，还有天下苍生要拯救。但台烬设不下对黎苏苏的执念，最后成了魔，只想守护黎苏苏所守护的。黎苏苏这时候也变得成熟冷静，不愿再逃避下去。但台烬经过一番艰难的操作，结局和黎苏苏在一起了，晚期成功喜大普奔。原著黑月光拿稳 B 剧本，但台烬认出黎苏苏是第86章，章节名是追随。黎苏苏魂穿500年前，与恶魄叶心雾融合，用的是叶心雾的身体与身份。虽然恶魄本是黎苏苏魂魄的一部分，但是黎苏苏本人的长相和叶心雾的判若两人。简单形容就是，黎苏苏是倾国倾城型，叶心雾是小家碧玉型。500年前的旦台烬只见过叶心雾的样子，却爱上了黎苏苏的灵魂。黎苏苏跳了城楼，魂魄去往500年后回归本体。叶心雾的身体直接变成了一具尸体，因为是高空坠亡，又被旦台烬灭了尸，迟迟没有下葬，最后的样子惨不忍睹。前情提要介绍完毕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跳到86章，旦台烬认出黎苏苏的时候。男人太自私自利，罔顾他人生死，容易自食恶果，说的就是旦台烬了。黎苏苏认出了旦台烬，没有要和旦台烬相认。旦台烬只懂看脸，不懂看灵魂，设下恶毒圈套，抽取黎苏苏神魂。直到黎苏苏被藤蔓缠绕，不断坠向悬崖，旦台烬都是在冷眼旁观。千算万算，没算到悬崖壁嵌有神器碎片，映出了黎苏苏500年前的记忆。旦台烬终于认出了黎苏苏，想要拉黎苏苏上来，已经晚了。藤蔓还在拉着黎苏苏下坠，旦台烬扑上去，勉强用身体护住黎苏苏。悬崖下有什么，伤旦台烬多重不重要，都是自己做的，有什么后果也请自己担着。自我感动那一套已经不流行了。有了干坏事的想法且付诸实践的都不值得同情。长月烬明，但台烬变成苍九民的时候已经被黎苏苏改变。认出黎苏苏前后没有太出格。黎苏苏不原谅但台烬，把但台烬虐哭了。但台烬以前没得选，到了这一步还是想当个好人。最后入了魔，做出的决定也是和黎苏苏一起救世。黎苏苏结局释然，和旦台烬有了新的开始。